反映二手楼价的中原城市领先指数 CCL 最新报 181.25 点，按周跌 0.81%。 中原城市大型屋苑领先指数 CCLMS 报 182.31 点，按周跌 1.3%。 CCL 中小型单位报 180.56 点，按周跌 1.16%。 CCL 大型单位最新报 184.75 点，按周升 0.96%。 中原地产研究部高级联席董事黄良星指出， CCL 大型单位连升第三周，是近14周以来首见，追赶早前落后的升幅。 CCL 连升两周后回软， CCL Mass 及 CCL 中小型单位同样连升三周后回软，不过三大整体指数仍然高于上一个下跌的低位，楼价走势反复向上兼继续窄幅递升。 CCL 短期目标由182点上升到184点，四区楼价齐升两周后单周齐跌，港岛 CCL Mass 报 186.83 点，按周跌 0.73%， 结束两周连升。九龙 CCL Mass 报 175.75 点，按周跌 1.23%， 结束三周连升。新界西 CCL Mass 报 167.65 点，按周跌 1.91%， 结束两周连升。新界东 CCL Mass 报 193.92 点，按周跌 1.46%， 结束两周连升。楼价见底回升六周计，CCL 累升 2.2%， CCL Mass 累升 1.78%， CCL 中小型单位累升 1.94%， CCL 大型单位累升 3.53%。 港岛 CCL Mass 累升 3.73%， 九龙 CCL Mass 累升 1.88%， 新界西 CCL Mass 累升 1.15%，新界东 CCL Mass 累跌 0.48%。